自古強調人心仁術，東漢醫仙董奉、唐代藥王孫思邈都為百姓治病救急，呢種精神亦傳承至今。喺香港，政府、大學、社會團體同慈善機構等等，一直關顧市民健康，提供各類中醫診療服務。新冠疫情之後，18區中醫診所暨教研中心喺香港特區政府資助下推出特別診療服務，為符合要求嘅病人提供10次免費中醫診治，緩解新冠後氣喘、咳嗽同失去味覺等症狀。服務實施3年，超過10萬人受惠。由慈善及社區機構資助嘅流動中醫車，服務站點遍佈全港多區，為市民提供各種診療服務。政府仲推出中醫戒煙計劃，為煙民提供免費針灸治療，配合以穴治療同戒煙輔導，提升戒煙成功率。計劃開展以嚟，已經服務過萬人。大醫精誠，懸壺濟世。時代不斷變化，但醫者仁心嘅情懷就從來都冇改變過。融入國家發展，鞏固國際優勢，團結香港，聯通世界。